公共财政，一个看似简单但背后蕴含着无尽复杂性的词语，它不仅仅是关于政府如何收税和花钱的问题，更是一个关乎如何塑造国家未来、影响民众生活的重大议题。那么，公共财政是如何发挥其影响力的呢？而又是哪个国家通过这种政策，演绎出了一段怎样的故事？公共财政的概念源于对社会资源的管理和分配，它关系到税收、政府支出、债务管理等多个方面，旨在通过有效的财政政策来促进经济稳定和增长，提高公共服务质量，以及实现社会公正。从古至今，无数国家和文明都试图通过精细的公共财政管理来实现这些目标。但是，究竟哪个国家最能体现公共财政的力量和影响呢？让我们以美国为例，美国的公共财政政策历史悠久，从建国之初的财政危机到现今作为世界最大经济体的地位，公共财政政策一直是其成功的关键。美国之所以使用公共财政政策，主要是为了应对各种经济挑战，如大萧条、战争以及更近期的全球金融危机。这些政策不仅帮助美国度过了经济困难，也促进了科技进步和社会福利的提升。然而，公共财政政策并非一帆风顺，它需要在促进经济增长与控制财政赤字之间找到平衡。过度的政府支出可能会导致财政赤字增加，而税收的不公也可能引发社会不满。美国的经验告诉我们，公共财政政策需要不断的调整和优化，以适应经济发展的需要和民众的期待。公共财政的影响远不止于此，它还关系到社会福利的提供，如教育、医疗和社会保障。通过有效的财政政策，政府能够提供更好的公共服务，改善民众的生活质量，促进社会公平与和谐。这也是为什么公共财政被视为国家治理的基石，任何国家都离不开它的管理和调节。接下来，让我们通过一个具体的例子来看看公共财政是如何影响一个国家的发展的。在20世纪初，美国面临着严重的经济问题，通过实施一系列公共财政政策，如新政时期的政府支出增加，美国不仅成功地走出了经济困境，还促进了国家的长期发展。这一段历史不仅展示了公共财政政策的力量，也反映了政策制定者如何通过财政工具来实现国家的经济和社会目标。公共财政的故事远远没有结束。随着全球经济环境的不断变化，每个国家都在寻找适合自己的公共财政管理之道。无论是面对经济衰退的挑战，还是追求可持续发展的目标，公共财政都将继续扮演着至关重要的角色。而我们作为这个时代的见证者和参与者，也应该更加关注公共财政政策的发展，因为它不仅关乎国家的未来，更关乎我们每个人的生活。大家好，我们是一个充满热情的初创团队，致力于创作精彩的视频内容。我们真诚的希望能得到您的支持和鼓励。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视频，请不吝点赞或将视频分享到你的社交平台，这样可以帮助我们的内容更好的适应 YouTube 的推荐算法，让更多人看到我们的作品。同时，我们非常欢迎您在评论区留下您的宝贵意见和建议，无论是喜欢、不喜欢，或是其他任何想法。根据观众建议，除了英语字幕，我们又增加了繁体字字幕，我们也会调低背景音乐音量。您的每一次互动对我们都至关重要。感谢您的观看和支持。在深入探讨公共财政政策的影响之前，我们需要回顾一下实施这些政策之前的经济状况，以及为何这些政策会被提出和执行。以美国为例，20世纪30年代的大萧条是一个经典的教科书案例。它不仅展示了经济衰退的严重性，也证明了公共财政政策在经济恢复中的重要作用。在大萧条之前，美国经历了20世纪20年代的经济繁荣，也被称为咆哮的20年代。然而，这一时期的繁荣建立在不稳定的基础之上，包括过度投机、银行体系的脆弱以及财富分配的极度不平等。1929年股市崩盘后，这些问题迅速浮现，导致了银行倒闭、企业破产、大规模失业和生产下滑。到1933年，美国的失业率高达 25%， 许多人生活在绝对贫困之中，美国经济处于前所未有的困境。面对这样的经济灾难，富兰克林·德拉诺·罗斯福总统采取了一系列前所未有的措施，这些措施后来被统称为新政。新政的核心是通过政府的积极干预来刺激经济恢复和增长。这些政策包括大规模的公共工程项目、金融体系改革，以及通过社会福利计划来提供直接援助给需要帮助的民众。例如，
公共工程管理局 PWA 和民间保育团 CCC 的创建，为数百万失业的美国人提供了工作机会，同时建设了大量的基础设施，如桥梁、道路、学校和医院。这些基础设施的建设不仅立即缓解了失业问题，也为美国的长期发展奠定了基础。另外，1933年的美国银行法和1935年的社会保障法等立法措施，对金融体系进行了根本性的改革，并建立了现代社会福利体系的雏形。这些政策的实施并不是没有正义，许多人担心政府的过度干预会削弱市场经济的自我调节能力，而财政赤字的大幅增加也引起了一部分人的担忧。然而，随着时间的推移，大多数新政措施被证明是有效的。到1937年，美国的国内生产总值 GDP 已经恢复到大萧条之前的水平，失业率大幅下降。尽管新政并没有完全结束大萧条，这一荣誉归功于第二次世界大战的爆发，但它极大地缓解了经济危机的影响，为美国经济的长期增长奠定了基础。通过这个例子，我们可以看到公共财政政策在应对经济危机中的关键作用。政府的积极行动不仅可以刺激经济恢复，还可以通过改革和建设为国家的未来发展打下坚实的基础。公共财政政策的实施细节和成效，充分证明了在面对重大经济挑战时，政府的财政工具是不可或缺的。随着新政策的实施，美国经济景象开始发生显著变化。这些变化不仅仅体现在经济数据的回升上，更重要的是，它们改变了政府与市场、政府与民众之间的关系，为美国社会的长期发展奠定了新的基础。首先，从经济数据上看，新政的确取得了显著成效。如前所述，到1937年，美国的 GDP 已经恢复至大萧条前的水平，失业率也大幅下降。更为重要的是，新政期间的政策促进了经济结构的调整和优化。通过大规模的基础设施建设，不仅解决了短期的就业问题，也为美国经济的长期增长打下了基础。同时，银行和金融体系的改革增强了金融市场的稳定性，减少了未来经济危机的风险。其次，新政改变了政府在经济和社会中的角色。在大萧条之前，美国普遍遵循自由放任的经济政策，政府干预经济的行为相对有限。然而，新政的实施标志着政府角色的根本转变，政府开始通过积极的政策介入，调节经济，提供社会福利，以减轻经济危机对民众的影响。这种政策转变不仅在经济危机期间发挥了重要作用，也为后来美国政府应对各种社会经济问题提供了先例。再次，新政加强了社会安全网的建设，提高了民众的生活水平和社会福利。通过实施社会保障法、失业保险和退休金制度，政府为民众提供了基本的经济保障，减少了经济波动对弱势群体的影响。这些措施不仅在短期内缓解了经济危机的社会影响，也在长期内提高了美国社会的凝聚力和稳定性。然而，新政也面临着批评和挑战。一些批评者认为，新政增加了政府的债务负担，扩大了政府在经济中的角色，可能抑制了市场的自由竞争。同时，虽然新政帮助美国走出了大萧条，但它并未能彻底解决经济增长缓慢和失业率高企的问题。这些问题最终需要通过第二次世界大战的军事支出才得以解决。通过对比实施政策前后的经济情况和社会变化，我们可以看到新政策对美国社会经济发展产生了深远的影响。这些政策不仅仅是为了应对当时的经济危机，更是在为美国未来的发展奠定基石。新政时期的政策实践证明，政府在经济调节、社会保障建设中发挥着不可或缺的作用。虽然面临着诸多挑战和争议，新政还是成为了美国历史上一个重要的转折点，对后来的政策制定和经济思想产生了长远的影响。通过这个案例，我们可以深刻理解公共财政政策的重要性和复杂性，以及政策制定者在面对经济危机时需要考虑的多种因素。亲爱的朋友们，非常感谢你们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我们在 YouTube 社区发起了一个投票，希望听听你们的声音。这是一个展现我们共同价值观的绝佳机会，请来表达你的看法，让我们一起探讨和分享。你可以在视频下方的评论区找到投票的置顶链接，期待你的参与。当我们回顾美国新政策对其经济和社会带来的深远影响时，同样值得探讨的是，这些政策对世界其他国家经济政策的启示和潜在影响。
通过案例分析，我们可以更加深入地理解公共财政政策在全球范围内的重要性和影响力。在美国新政的启发下，许多国家开始重新考虑政府在经济中的角色，尤其是在应对经济危机时期。例如，二战后的欧洲，特别是德国和英国，采取了类似于美国新政的措施，通过政府的积极介入和大规模基础设施建设来促进经济复苏。这些政策不仅帮助这些国家重建了战后的废墟，也为他们的长期经济增长奠定了基础。在亚洲，日本也是受到美国新政策影响较大的国家之一。二战后，在美国的帮助和指导下，日本政府采取了一系列积极的经济政策，包括对关键行业的投资、促进出口和改善社会福利体系。这些政策有效地推动了日本经济的快速增长，使其成为20世纪下半叶世界上最成功的经济体之一。不仅如此，新兴市场国家和发展中国家也从美国新政中吸取了经验。在面对经济困境时，这些国家越来越多地依赖于政府的干预和公共财政政策来刺激经济增长和减轻社会不公。虽然具体的政策和实施方式各不相同，但美国新政提供的基本原则及政府在应对经济危机中必须扮演积极角色已被广泛接受和应用。通过这些案例，我们可以看到，美国新政不仅改变了美国自身的经济和社会，也对世界经济政策的发展产生了深远的影响。这些影响证明了公共财政政策的力量，并强调了在面对全球化经济挑战时，各国政府需要采取积极的政策措施来保护和促进经济增长、社会福利和稳定。最后，新政策的历史和全球影响给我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它不仅展示了在经济危机时期，政府通过公共财政政策可以有效地促进经济恢复和增长，还证明了这些政策对于改善民众生活、提高社会福利和实现经济长期稳定具有至关重要的作用。正如历史所示，公共财政政策的设计和实施需要深思熟虑，同时也需要勇于创新和适应变化。通过学习和借鉴过去的经验，各国可以更好地面对未来的挑战，利用公共财政政策为民众创造一个更加繁荣、公平和可持续的未来。